未成年人保护工作啊，涉及到两个方面啊，一个是被害，一个是侵害啊，就是对未成年人的权益啊的犯罪，侵害未成年人权益的犯罪和未成年人的犯罪。那么对未成年人的司法保护啊，就是这两个方面啊。近年来呢，这两个方面的案件都持续高发。刚才你说到的对低龄未成年人保护过度、惩戒不足的疑问啊，对这个问题呢，我们要理性的看待啊。未成年人啊，最初未成年人，他们是社会的危害者，同时啊，他也是不良环境的受害者。那么，对于未成年人，因为他们的心智不健全，这是他们一个很大的特点啊，所以对未成年人啊的司法保护，我们国家秉持的是教育为主、惩罚为辅的这么一个原则，贯彻教育、感化、挽救的方针。也就是说，对罪错未成年人啊，对违法犯罪的未成年人，要实施教育、感化、挽救方针啊，对他们啊要严惩严管，但是又要厚爱啊，宽容但不纵容。